欢迎收看120斤小鸟胃女生失恋放纵日干饭 vlog。又分手了，终于从一段不健康的、不公平的关系里解脱出来了，重整旗鼓，对自己好一点。今天想好好宠爱老几一次，把想吃的都点个遍。早餐先选了一份小西巴泡菜口味炸鸡，作为知识粉梦女，这炸鸡味道和小西巴像远房亲戚，远了7、8个国家的那种。老北京炸鸡配上韩式雪花芝士粉，我心仍是中国心。前2天跟闺蜜说想吃香